南投县文化资产协会每一年拢会来到文化局来进行生肖主题展览。今年是金鼠年，协会成员也准备对白鸽、甲龟仔以及龟部所设计鸟鼠艺术品来进行展览。其中还有用资源回收的用品所做的金鼠，象征今年的金鼠年。展览会当讲是真有创意，佮有意义。时间到2月12日，所有兴趣乡亲就要把握机会前来欣赏了。欣赏到用鸟鼠造型所变成的各项艺术品，而且认真一看，还有对资源回收用品来做成一只金鸟鼠，来象征金鼠年，是相当的有创意。那么各种的老鼠，不管是陶艺，不管是绘画，不管是木质的木科，一些资源回收的废物的这个部分，如果能够用巧得天工，把它用艺术的想法把它组成一种艺术性的一个成品，我想这个一种生活的体验，对艺术的扩展或者多元的表现方面是有注意的。在这个鼠年的这个新春的时候来这个联展啊，我觉得意义非常的好。咱今所看到一项搁一项有关鸟鼠的展览品，拢是来自南投县文化资产协会成员的收藏品，而且每一年拢会来到文化局来进行生肖主题展览。今年是鼠年，嘛展示着不同媒材所制成有关鸟鼠的艺术品。南投文化资产协会啊，每一年都会在文化局举办生肖的特展。那因为今年是鼠年，所以今年呢、就规划了一个鼠年的特展。生肖年的当年啊，就把家里面的这些收藏哈、把它拿出来展了，我想这个是别具意义的哈、集结的文物收藏、工艺、美术还有绘画、等等、所以这里面的材质包括了玉器啊、木雕、竹雕、石雕啊、乃至于绘画以及书法作品，可以说是琳琅满目啊，非常的丰富啊。展览当中对木工、灰啊以及灰布等等所设计出的鸟鼠艺术品，甲不管是创意设计啊，或是知名鸟鼠万甲另外展览品拢有，是相当的丰富。展览时间到2月12日为止，欢迎有兴趣乡亲把握机会来欣赏。嘉玲算差不多。